这台16年的路虎揽胜，今天一早就从顺德开了过来。大哥说自己刚从 4S 店出来，就因为前面的空气减震漏气，总报价就去到了4万多。那边表示空气减震只换不修，大哥这才在手机上找到了我们专修空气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立马就把车开了过来。我们现在就把减震拆开，看看漏气的原因到底是什么。可以看到缓冲胶已经老化不堪，就是这个皮囊裂开导致减震漏气。既然问题已经找到了，那就看我是如何将它维修回去的吧。首先我们换上路虎的专属模具，再将气包与活塞给扣压回去，这样维修不仅把漏气的问题搞定了，还能将最重要的减震机芯保留下来。那大家觉得这样的维修该收大哥多少合适呢？接着我们把机芯与新气包组装回去，装车之前再重新打压测试一下。